各位亲爱的朋友，大家好，我是爸爸超人。现在时间呢是这个早上的5:36啊。好，我们对，我第一棒，我们6点就要起跑了。没有，我好，对，我们刚到，然后我们待会要走去会场。好，那右手边的话呢，我们可以看到停车场这边的话有提供这个免费的厕所，好，供我们跑者们使用。哎，你们要上厕所吗？哦，好，那你们先走。好，上厕所，谢谢。各位亲爱的朋友，大家好，我是爸爸超人。今天呢，本人我代表这个园林路跑，好，来参加这个大小二的马拉松接力赛。那我是123组的第一棒。好，这边有写一，好，第一棒。然后如果说上面有写，这是什么写女啊？好，他就是会有那个第棒次啊。女生的话就没写，他可能可以调换吧。OK， 好，这边的话还没有跑的要先拍照做个留念一下。好，我是第一个啊，在10分钟就开始，好紧张哦，还没暖身。好，但是我差不多要开始暖身了。OK， 各位朋友，那我们就先就到这边，拜拜。好，我终于跑回来了，我跑好慢哦，跑到肚子抽筋，跑1公里肚子要抽筋了。啊，所以跑回来时间是27分多。那目前的话，应该已经来到第二棒次了。第二棒次的话，我们人已经过了，我们目前是暂居第五名。好，我们原地路跑目前是第五名。那估计到贝哥那边的话，就逆转了第一了。好。我们在这边帮我们的队友们加油喝彩，哇，这个都好快，这个应该都是3分多的速。好，加油加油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爸爸超人。我们可以看到这个园林啊，穿石路跑，他们是穿裙子在跑步的，啊，都很厉害。那左手边是所长，右手边我们称呼的大哥哦。好，这是组队长，这是我们翔哥。翔哥的话，他年轻的时候很瘦，年轻的时候才40几公斤，那时候可以跑16分。现在的话，就是稍微辛苦一些些，顶多18分。辛苦很多，辛苦很多。这样。出去了，他等一下过来这里，你就可以去那边等。第几棒哎？好，第二棒，加油加油！一等情况。前面呢是我们的小江，他跑得非常的快，待会我会对他追加哦。好，各位亲爱的朋友，大家好，我是爸爸超。我们跑完步之后呢，每个人都有蛋挞可以吃啊。好，这个是贝嫂亲手做的蛋挞，他做了一箱的蛋挞。然后我们这边的话有梁俊大哥准备了一些饮品，好，牛奶，然后还挡住了排不了，然后还有这个，哎呀，帮我拿起来。啊，这边的话还有可乐可以喝，还有那个汉堡包，然后汉堡包可以吃，还有冰棒，对，还有你们妈妈去，对，还有饮料。好，那这些呢是我们园林路跑的伙伴们，好，就是有我们信学大哥、水哥、梁俊大哥，然后还有 Hello， 好，做个记录，然后还。这个要怎么称呼呢？哦，还有我们的杰哥，好，大破解 ，OK， 好，打过去，加油加油！他是我们陈玉祥翔哥的儿子，加油！快要3分速！团长跑过去了，哇，太快了，没有拍得很清楚。加油！
会堵，那你就放出发喽。加油！总共是八棒，八棒。加油加油！现在第六棒出发。有啊有啊，还有其他组，我等下是第最快的那一组。就是他们预估那个最后回来是还是没有，他等于他们十二点多就回来了。OK 啊 OK 啊，提早的几率不高，因为他们说那个最后没有。加油加油加油！小江加油！小江加油！加油加油！园林路跑最速阿 Sir， 小江加油！小江加油！加油加油！园林路跑最速阿 Sir， 佩珍加油！加油加油！看我这边。好，佩珍过去了。翔哥加油！翔哥加油！16分速啊，不，5公里16分的速度拿出来。好，我们的翔哥过去了。那我跟他们回到厨房。好啊，好啊，回到。娟姐加油！娟姐加油！娟姐认真的在跑步当中，代表我们园林路跑的精神，持续的往前进。贝哥即将出现，贝哥在这边狂冲猛冲当中，即将追过前面人。贝哥加油！贝哥的脚步非常的稳，好，冲过去了，追过去了。好，我们园林路跑的第六棒即将强势回归。好，我们接下来继续期待下一棒。好，跑完步我们就是要喝啤酒。好，翔哥喝的是，这是什么啤酒啊？那个是70%的啤酒吗？不是，糖脂70%。没有，减糖70%的。哦，对，不会胖的，不会胖的。好，你本来就胖的。好，加油加油！感谢魔王，哦，谢谢魔王，魔王提供给我们好吃的香蕉，谢谢谢谢。水塞在下面。现在的话呢，我们大部分的朋友都已经跑回来了。
好，那我们原本入跑的话得到了第九名，好，得到了这个第九名，我们的 A 组啦。好，那 B、C、D 的话是欢乐组，好，这个名次就不是特别重要了。你叫你哟。原本入跑猛的这个成绩也回来了，好，我们来看一下成绩啊。我们这个文杰哥21分，我们的秋山22分，然后右瑞22分，宜晨这个是26分。啊，国建哥25分，水哥23分，宪哥22分，我们的梁俊大哥是23分，很厉害啊！哦，分组排名49名，好，谢谢水哥，谢谢。我三十，我三十个啊，三十个，二十个。哎，你边跑边喝，还可以跑到10分钱，好厉害哦，可以哦，好钱喝一瓶，我跟你说，然后吃下来，笑死。各位朋友大家好，我是爸爸超人，现在已经非常的晚了，已经是这个早上的9:35了，我们的 ABC 组都已经回来了，好，那我们的队长还没有出发，好，他在这边电小啊，那个咱等啊，咱等啊，咱等啊，队长的话他是第八班，还没有出发，哎，司机等啊，等啊，哎，好，这边是颁奖的地方，在哪哦，继续加油了哈！第六名表示说还有空间哈，明年可以第五名、第四名、第三名了，甚至有突破我们的场地记录了哈！继续加油喽！他是成绩是2小时38分36秒，好，再次恭喜我们的 CPU 跑到 ICU。第三次的站上的出台哈，这次的这个车龙集团这一团呢是2小时28分27秒，哇，好棒好棒哦！是哪一位？来这边，代表的受奖人吗？来这边好不好？好，那其他的我们的团员就在旁边，来哦 ，OK 好，奖金，对，哇，很角色哈，真的是不容易啊，对，哎，就是很角色了，所以有时候呢，在我们的跑步的这今天的总冠军啦，啊，无与伦比啊，哎，这个跑步呢确实是非常的快哈，可惜呢今年呢没有办法突破我们的场地记录哈，我们的乐败金平来请上台来。好，我们的董事长呢来代表。董事长来代表这边来，请董事长。好，那我们今年的第一名哦，一样是乐败精品哦。那刚刚有人说要挑战哦，那没关系啦，我们再继续来好不好哈？对啦，这个可以有这个进步的空间哈，就必须要继续的努力了哈。来，我们集中一点点好不好？多一点点。啊，其实乐败精品是一家全国全乡大的直播台，我看这次也赞助我们的活动哈。那我们今天的总经理也来了哈，他刚刚有特别跟我讲，因为今天第一名哦，所以他要赞助加码10,000元，哇，太棒了，掌声鼓励一下吧，哇，加码10,000元啊，哎，好，哇，非常非常的棒哈，啊，能够有吃够有练了哈，那身体健康以外嘞，哦，太赞了哈，好，我们的好来，麻烦请上台来，来，哇。刚才叫了好多都好多次都没有上来，好，哦，这样来，好棒好棒哦，哇，哇，人气非常的旺啊！我觉得跑步就是这样啊，只要人气旺的话呢，就会让我们哎。请问代表是哪一位？代表受奖的，来，好，向前一步哈，好，看前面，好，看我这边啊，看这边，哎，原地路跑啊，哎，
来得晚呢、啊，哎，不如来得来得早，不如来得晚了、啊。好，这是刚好有这个时间了。第九名的园林路跑，成绩是2小时40分33秒。园林路跑站不？站、好，响应非常的大哦。好，谢谢谢谢。队长加油！队长加油！好，这个是我们的压轴啊，我们的队长他跑第一组的第八棒，对，哦，拍到了拍到了，好，现在已经是这个10点13分了，哦，真的很辛苦啊，真的很辛苦，好跑第一组欢乐组的最后一棒，所以他会就是比较辛苦一些些，因为这时候天气比较热，好，真的非常感谢队长对我们团队的付出，谢谢你。好，那影片的话应该就到这边了，各位朋友祝福你们。这个跑步愉快，好，有机会的话可以来报名这个大脚丫的马拉松接力赛，非常好玩。